好，我是强尼。那今天呢，我要用电风课，然后配合音箱呢，来弹一段乐句给大家听哦。是一个E minor调的一个和声小调，那没关系，不懂什么叫和声小调没关系。那其实它的用到音阶就是呢，我们会先把食指呢压住一二弦的第二格，然后呢，其他的话就是用不同的手指头，然后来做不同的音哦。那用到音阶会有这个第一弦第二格的音，然后第二弦第五格，第三格，第二格，然后到第三弦，第四格，第三格，然后再回去。所以说在弹的时候啊，我们的音阶每弹一个音，我们就会弹拨一次第一弦第二个的音。所以像第一开始是从这里开始的，所以会要拨一个第一弦第二个，然后再来到第二弦第五个，又是第一弦第二个，然后呢第三个，第一弦第二个空格，然后第二个 OK， 然后再来所以是这样子哦。然后再来的时候，我们来做这个乐句，四个音哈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好，四三四二三，然后再弹一次。然后这边呢，我们转到别的调性去喽。所以我们到这边第二弦的第四格、第五格、第七格到第四格。然后再来，我们移到这边，这个是五六七第九格，移到这个调，弹一样东西哦。一样这个音 ，OK。然后这边呢，转不同的调哦。这样的话，同学可以就是看着跟着乐谱去看哦。那我弹慢点给大家看，这边就会用到小指啊，会蛮多的。它会就是蛮多调性在互换的，然后是比较古典的乐句哦，希望大家可以练得起来。